Just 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您收看藏人行政中央电视台本周西藏华语新闻节目，我是主持人庄玛。本期的主要新闻有：达赖喇嘛尊者赞扬5个核武国家联合发表关于防止核战争的声明；达赖喇嘛尊者致函祝贺美国辛辛那提市新任市长阿夫塔布嘎玛；中央藏医药委员会成立18周年庆典在达兰萨拉举行。西藏人民议会发表声明，谴责中国大使馆致信印度议员，驻南非办事处代表欧朱多杰出席图图大主教的葬礼。15至18岁青少年疫苗接种活动在各藏人定居点展开。瑞士和德国的藏人社区呼吁国际社会外交抵制2022年北京冬奥会。下面请看详细内容。中国、法国、俄罗斯、英国和美国的领导人于本周一1月3号首次联合发表5个核武器国家领导人关于防止核战争与避免军备竞赛的联合声明，同时重申不将核武器瞄准彼此或其他任何国家。西藏精神领袖达赖喇嘛尊者在获知消息后发表声明，赞扬上述5国的行动，并对这一积极举措表示欢迎，强调这将是一个使21世纪成为和平与合作时代的机会。此外，达赖喇嘛尊者和藏人行政中央司政边巴次仁相续向本周二1月4号宣誓就任美国俄亥俄州辛辛那提市市长的美籍藏人阿夫塔布嘎玛普雷瓦尔先生表达祝贺。达赖喇嘛尊者在贺函中对那些在其他国家寻求政治职位、为他人谋取福利的藏人表示赞赏。尊者还希望他们通过担任公职，以热忱的心态真正的为人民谋取福利。司政边巴次仁在贺函中在表达良好祝愿的同时，强调阿夫塔布嘎玛先生的获选反映了辛辛那提市人民对他的信任。司政还呼吁他继续支持西藏的自由事业。另外，总部位于印北达兰萨拉的中央藏医药委员会于本周3 1月5号在西藏图书与文献资料馆会议厅举办了该委员会成立18周年的庆祝活动。藏人行政中央司政边巴次仁和西藏人民议会议长康波索南丹培应邀出席了活动。议长康波索南丹培在活动上致辞时，讲述了藏医药学的重要性，强调藏医药学在过去的几个世纪以来一直是西藏的一门主要研究学科，并且被完整地保存下来及付诸实践。司政边巴次仁在发言时呼吁中央藏医药委员会承担起规范和监督藏医药系统蓬勃发展的责任。与此同时，西藏人民议会在德里成功恢复印度国会各党派西藏论坛，并于去年12月22号举办晚宴招待印度议员和政要后，中国驻德里大使馆政务参赞随后发出关切函，给出席晚宴的数位印度国会议员和政要表达不满。西藏人民议会随后发表新闻声明，反驳中国外交官在写给印度议员的关切函中将藏人行政中央称之为所谓的分裂政治团体的言论，并强调西藏问题不是中国的内政。声明还回应说，西藏在历史上从来就不是中国的一部分。通过中国外交官向印度国会议员发出关切函的行为，可以看出中国被全世界对西藏自由运动日益增长的支持所吓倒。此外，藏人行政中央驻南非办事处代表欧朱多杰于上周六1月1号
代表达赖喇嘛尊者与120多名南非政要和各国代表，在开普敦的圣乔治大教堂出席了德斯孟德·图图大主教的葬礼。在葬礼结束后，代表欧洲多节会见了图图基金会的首席执行官，并讨论了未来的合作项目。随后还会见了多名南非政要和神职人员，他们都对德斯孟德·图图大主教和达赖喇嘛尊者之间独特的精神友谊深表钦佩。包括图图大主教的家人和亲友，以及南非总统拉马福萨和多名部长及政要在内的120多名各国代表出席了当天的葬礼仪式。另外，随着印度总理纳伦德拉·莫迪宣布各邦开始为15至18岁的青少年接种新冠疫苗的消息后，印度境内各藏人定居点的防疫工作组开始为符合条件的人群接种新冠疫苗。当前，多个藏人定居点和学校也已经开始参与到疫苗接种活动中。在新冠病毒病例不断增加和新的变体病毒奥密克戎正在印度各地传播之际，藏人行政中央卫生部鼓励所有的青少年和他们的父母积极参加疫苗接种活动。请继续收看本期节目的最后一则消息。位于德国和瑞士及列支敦士登的藏人社区于本周二1月4号举办抗议活动，呼吁欧洲各国对2022年北京冬奥会进行外交抵制，敦促欧洲各国政府不要派任何官员和外交官参加北京冬奥会。本周二，瑞士和列支敦士登的藏人社区的成员在联合国人权理事会前举办抗议活动，呼吁欧洲各国外交抵制北京冬奥会，以及呼吁联合国关注西藏境内的人权状况。同样，德国藏人协会也在本周二与德国西藏倡议组织、维吾尔团体、香港和海外中国异议人士一起，从勃兰登堡游行到柏林的德国外交部办公室，抗议2022年北京冬奥会，并呼吁德国在外交上抵制定于今年2月举行的北京冬奥会。藏人行政中央驻日内瓦办事处联合国联络官甘丹措姆女士、西藏人民议会欧洲区议员图登王清在抗议活动上发言时，呼吁民主国家的领导人密切关注和评估西藏和中国控制地区的政治局势和人权状况，并倾听遭中共迫害者的声音。各位观众朋友，以上就是本期节目的全部内容。欲了解更多有关西藏境内外的讯息，请登录屏幕下方的网址。感谢大家的收看，我们下期节目再会。